欢迎收看6小时的财经快讯。第一条是 Novelis 推迟高达 9.45 亿美元的 IPO 计划，因市场状况不利，该公司计划出售股票，市值约为126亿美元，将继续评估发行时机。让我们关注英特尔以110亿美元向阿波罗全球管理公司出售其在爱尔兰工厂控制权的股份，以帮助为其工厂网络的大规模扩张筹集更多外部资金。下一条，欧洲股市上涨，因美国劳动力市场放缓迹象提振了美联储降息预期。美国国债收益率在今年最大连续2日下跌后攀升。下面这条，欧元区通胀上升与美国通胀日益相似，引发担忧，欧洲央行可能会和美联储一样面临降低利率的阻碍。尽管大西洋两岸的通胀增长驱动力存在明显差异，但一些经济学家看到重要的相似之处，并警告不要低估持续压力带来的风险。接下来这条，美国对中国太阳能电池板征收关税后，中国的太阳能供应链主导地位未受影响。随着美国取消对东南亚国家太阳能电池板进口的减免税，美国太阳能购买量创纪录，但国内产业链建立仍需较长时间和成本。下面这条，石油输出国组织 OPEC 增产决定可能抑制汽油价格，从而帮助拜登在选举中赢得选民支持。因为油价与汽油价格密切相关，而汽油价格是通胀的明显指标。接下来，美国5月私人就业人数增长低于预期，4月数据下修。尽管联邦储备会自2022年3月以来已加息525个基点，但就业并未因此而恶化。接下来这条， Alphabet 任命莉莉制药公司20年资深人士阿纳特·阿什凯纳奇为其首席财务官，帮助母公司 Google 驾驭生成式人工智能时代。阿什凯纳奇将接替长期担任 Alphabet 首席财务官的露丝·波拉特，后者在公司多年强劲增长后，于2023年7月过渡至投资主管一职。接下来，美国股市周三上涨，因劳动力需求减弱和经济降温迹象，市场对降息持谨慎乐观态度。标普500指数上涨 0.4%， 以科技股为主的纳斯达克综合指数领涨，上涨 0.7%。与此同时，道琼斯工业平均指数上涨约 0.2%。最后这条是，沃尔玛首次向美国时薪员工发放奖金，包括药店和视力中心员工，以提高70万名一线员工的工资。以上是过去6小时的财经快讯，我们6小时后见。